这里是 Toyota 新千岁机场店，很大哦。它光是那个出口那边的车子出口有三个，然后这个入口车子我们要还车的时候用入口还车，有一个入口。这边有人接待，直接把车停来这里检查你的东西，然后他就会收车。然后这边的车子太多了，都是来租车领车或者是归还车辆的，少说有几百台吧，很大哦。然后另外一区也还有，所以他这个Toyota的个租车可能是他们这边最大一间。我们一开始前两周租的是Nippon租车，然后这现在租的第三周租的是 Toyota， 这是代办的柜台，很大哦。它的接待柜台大概有8个至10个，后面的2个应该是其他用途的柜台。我们还好车了，然后请他帮我们叫计程车，他说大概要等候10至15分左右。这间的业务量真的很大，接待人员好多个，这两个也是站在这边讲话，这两个也是。然后去机场，往机场的10分钟间隔就开一班。这里10分钟间隔就会开往机场。然后接驳到国际线的，好像是接驳到4航下，上面有一些景点：摩州湖、函馆夜景、知户湖、立高山、日高山脉、石胜岳、斜里町。整排的饮料机，这个是我们12月19号入住的饭店，正对面有一间串鸟，很方便哦。这个是我们今天晚上入住的 Chidose Airport Hotel 千岁机场饭店。看起来很好吃。我们在那个千岁机场这附近的饭店，我们今天要入住千岁机场附近的饭店，然后来这附近逛。有一个义勇超市，我们进来看，有人在卖这个，很像是人形烧，鱼烧吧，鱼烧的东西。然后那里有看起来很美味的章鱼小丸子。我知道，我的没有。我们爱的小，今天中午就用这个章鱼烧，还有这个人形烧、鱼形烧，打发我们的午餐。这个看起来。章鱼烧看起来很美味哦，它是正统的日式的章鱼烧。已经闻到香味了。大根烧吗？你吃的是原味的。这个新千岁机场饭店，双床的房型，有一个小桌子沙发区，在这里可以晚一点，在这里可以吃泡面。电视，有一个冰箱，吊衣服的卫浴，小小的，还不错，一个晚上日币8500。今天我们终于要回去了。这个班机是 IT235， 5航11:30的。机场柜台都还没开。
我们有提早来了。出发口，国内线的拉面到场，生意很好哦，果然还是这间生意最好，一换生意满满满，地址区也不错。这边这几间生意就不怎么样。这个在国内线往国内线走，然后二楼要上到三楼，从手扶梯上去上到三楼才有拉面到场。国内线的除了三楼有拉面到场，还有一些美食可以吃之外，二楼全部都是欧米亚给的店，每一间都有花田牧场。隔壁花田牧场 Root House， 然后那边有六花亭、北果楼、 Royce、 白色恋人，全部都有。然后那边有咖啡馆。总之这个新千岁机场的国内线很好逛，什么店都有。北海道千岁机场的国内线三楼，这边有除了有拉面道场，有这个食堂街，里面就有卖各式各样的定食饭类的都有。这个都有做模型让人家参考。这边就没有像刚刚那个拉面道场那边生意那么好，拉面道场很多人，可见来日本大部分人家还是都吃拉面。生意最好的好像还是这间汤咖喱。这间卖的是汤咖喱，排队啊，大排长龙啊。几多？Kinotoya， 这个很多人在排队，我们也来排一下。有卖牛奶冰淇淋，还有卖那个年轮蛋糕，还有现烤的，应该是蛋挞。起司塔，它叫做起司塔，现烤的起司塔，看起来不错吃。反正有人排队，我们就喜欢跟着排。隔壁是北果楼。森本。总之这个千岁机场的国内线所有的甜点店都有。
排到了，排到了。终于轮到我跟李红要回去了。我们是下午3点多的飞机，库航。我们早上就开始在新千岁机场四处晃了，晃晃晃。那边有很多动物的模型。这边是大象、狮子、老虎、骆驼、麋鹿，通通有。这边一边是国内线，这边过去是国内线，这边一直过去是国内线，这边是国际线。然后我们这边晃晃晃晃了半天了，准备换我们要去办理登机了。新千岁机场这边很好认，一条长长的走道，这个是在2楼，一边是国际，一边是国内线。国内线一直走过去，就是有很多礼品店、蛋糕店，它在2楼。然后如果你要吃东西的话，要在3楼，国内线的3楼吃东西。如果吃完东西、买完东西要飞国际线，就走过来国际线，一直走，走到尽头上3楼，就有那个办理登机的地方，还有出发的安检口。我们终于要准备出境了，还没，这个安检这边排了好多人哦，可见现在来日本的人很多了，复苏了。你看安检这边大排长龙，很多的人都是要出境的。12月20号要回台湾，现在在新千岁机场等候出境的安检，人满为患，好恐怖哦！不管是要出国还是要回国的，国境大门现在越来越多人了，持续绕。我已经在这个日本新千岁机场排出境，排了快1小时了，还在绕圈圈，一直绕圈圈。这个排队的人群中有讲香港话的，有讲韩语的，还有我们这班飞回台湾的，都排很久了，好多人哦，应该每一班飞机都是满的。总之开放观光，开放观光之后，日本真的是很夯，